好，我们继续哈。刚才给大家介绍了这个溪穴啊，溪穴，嗯，下面我们要介绍的是第五个部分啊，第五个部分叫背腧穴。那么我们前面在讲这个腧字的时候就提到，它又称为腧穴，又称为背腧穴。由于它们都位于背部，因此就加了一个背字哈，就是背腧穴。我们看一下什么是背腧穴呢？请大家看到教材。它的背腧穴是脏腑之气输注于背腰部的腧穴，注意哈，这里讲的是脏腑之气，不是指的精气，对不对？啊，那么这个意思呢，就是说脏腑之气直接与这个腧穴相通，直接相通的位置，它不是通过这个脏腑的所属的这个经脉去通它，而是脏腑直接和它相通。啊，直接相通。那么我们前面讲的气节，大家还记不记得呀、啊？是不是都是有背腧穴啊？它靠什么通啊？他们一说气节，很可能就是靠什么气节在通。这里没有说啊，没有说。那么这个背腰部呢，实际上是指着整个躯干的后方啊，背部、腰部都是了。它有的还在底部，那么就应该说是整个躯干的后方，我们广义的背部啊，广义的背部。那么这些腧穴呢，由于它都是位于膀胱经背部的第一线上啊，位于背部，因此呢就把它称为背腧穴啊，背腧穴。嗯，那么关于背腧穴的记载啊，你们书上讲了，它是最早见于《灵枢》的背腧篇。当然《灵枢》的背腧篇它也不太全啊，除了《灵枢》的背腧篇以外啊，还在其他的一些篇章上也有啊，比如说《素问》的《热病论》里边啊，它也有，它除了它可以治疗和脏腑相通以外，还可以治疗其他的一些病症啊，其他一些病症啊。那么这个里边呢，我就不详细的给大家介绍了，那个历史它的发展历史你们一看就懂了啊，这个不是需要解释的地方啊，不是需要解释的地方。下面我们就看一下它的组成啊，它组成，组成这个背腧穴非常好记，基本上就是脏腑的名称加上一个什么腧字，啊，这个就好记了。只有一个不同，就是心包的背腧穴是什么厥阴腧啊，和它的经脉名称是不是相近啊？啊，相似的啊，所以说呢，这个背腧穴就好记了。那么这个背腧穴呢，它的位置呢，基本上是和它的相应的这个脏腑啊，差不多高啊。比如说我们说肺为华盖，就你讲的那肺腧是肯定在上面一点啊，然后才是什么厥阴腧、心腧啊等等往下走的，它一直到了底部都有啊，一直到底部都有啊。由于它的这个腧穴是和脏腑之气直接相通的，直接相通的，因此这个腧穴就可以反映脏腑气血的盛衰啊，脏腑之气的盛衰啊。那么在临床当中的应用里边呢，我们这里只说了治疗哈，是不是可以协助诊断呢？啊，就协助诊断。我们通过按压，比如说有的时候我们诊断不太明确的时候，我们根据临床症状不太明确的时候，是不是可以去按压呀？啊，按压。我举个例啊，比如说急腹症，突然出现急性的腹痛，而且呢，基本上是在上腹痛。那么这个上腹痛呢，我们就有很多情况出现，一个呢可能是急性胃痛，对不对？还有个可能是胆囊的问题，是吗？那还有可能是阑尾的问题啊，转移性的腹痛，还有可能是胰腺的问题。那么当不清楚的时候呢，怎么办呢？我们一个简单方法，就是说你还没去检查，我们就可以在背上相应的这样一个背腧穴啊进行按压。好，假设按照这个是在胆腧这个地方啊，疼痛有结节哦，那我们就考虑是什么？好，可能是胆的问题啊，就是胆的问题。那么这种呢，就对于当然我们在大城市里面大医院呢也很方便，马上去做个 B 超，吃个血化验，是不是就清楚了呀？但是如果说有的偏远的地方它没有这么好的条件马上可以做的时候呢，你通过这个也是一种诊断的方法啊，协助诊断方法。那么由于这样在协助诊断，另外从治疗方面呢，我们刺激这个穴位啊，它就可以治疗相应的脏腑病，而且效果非常好啊，绝大多数效果都比较好的。当然你注意哈，这个脏腑病是我们中医的概念哦，
它是我们中医的这个概念，脏腑啊，不仅仅是指的这样一个，比如说肝疏，肝疏，很多人想到我肝有问题啊，不是肝有问题，可能有的是，也可能是有，比如说西医讲的肝炎，但是中医的肝角度来讲，比如说肝气不舒啊，是不是啊？啊，等等哈，从这个角度或者肝阴虚啊，啊这一类的，还要考虑我们中医的这样一个概念，就要相应的脏腑的病变，啊、嗯，效果比较好。但是呢，由于背腧穴呢这个穴位呢，它特别是上面部分，相应上焦的这个部分呢，深部有什么肺脏，因此很多临床医生的他都不敢用，他怕刺伤了什么肺脏引起气胸啊。其实呢，作为针推专业的学生，每个人都应该敢用。有一个基本的，其实你们不怕，首先你熟悉解剖，对不对？第二，我在选针的时候就控制了。如果是我们在座，包括我们在座最瘦最瘦的成人，你用一寸的我们针灸针啊，我们先说有一寸的那个针肯定没有问题。有的就说，哎，宋老师书上讲的那个背腧穴都要斜刺，你怎么都是直刺啊？我说我这个一寸的针我肯定刺不伤，我完全有把握的啊。当然小孩另当别论啊，我们说的是成人啊，就是一般的这种成人是没问题的啊，这是安全的。我们说这个一寸的毫针，它的针身的长度是2.5厘米，那么我们要求在外面呢还要留0.5厘米，那么你直接针进去的只有什么2厘米。你们想一想，你们都学个解剖，你们到那个看过尸体没有啊？它都是脱水的，对不对？脱了水都干的。你看那个它在竖脊肌这个旁边有值不值2厘米啊？厚度绝对不值，绝对不止，对不对？你看那个椎体，成人的椎体多厚啊？才2厘米啊！所以说你熟悉了以后，完全一个应用。但是因为你们针对专业有个问题，就是说我们你们的经络腧穴学和刺灸学是分开学的。假设它都是一本针灸学，我们带学生的时候，我带试验课这一组同学，全部要求要针这个穴，针背上的穴位。知道以后他觉得没问题，哎，我就没有问题了。因为你自己去针的话，你心里边第一次是不是有点害怕呀？在老师的指导下你就不怕了，哈，你就不怕了。为什么？你安全，哎，你看我没有出问题，好好的呀，好，然后你就敢针了。所以说针对专业的学生呢，要要求能够针这些穴位啊，在这种情况下保证你的安全啊。所以说你们刚学针刺灸的时候，我建议你们买针，自己买针，买一次性针，最好先用一寸的针啊，一寸相对比较安全。人家就觉得一寸的针是不是不会胀哦？其实不一样，一寸的针有的时候针0.5就会胀的，就会得气的啊，不是越针越长越容易得气，不是这样的，针越长就越危险性就是什么越大。比如你针进去这个穴位啊，你没得气，没得气，你觉得外面还有感觉，给外面还有这么多，是不是深度不够？然后你再针，哦，可能就出问题了。曾经出过这个问题，很多年以前了，三十几年前了，有一个副校的一个学生去实习的时候呢，当时呢不太正规，这个老师呢大概就出去做私事去了，旦夕的老师，然后这个学生呢扎一个老年人是肩周炎针了以后啊。这个病人就说，我这个背上这个地方有个地方还痛。你想肩周炎的针呢、啊、都比较长啊，一般针的比较长，但你也可以短针，其实也不一定非要用长针。这个学生呢就想，我把这个抽出来这个针呢、啊、然后就不在痛的地方给他针，那个时候还不是特别正规，就要针了一针，大概针的比较深，其中啊好在呢不是很重，通过一些调理方面呢，然后这个病人就好了，他就好了。他说：“如果说我们这个针呢、啊，我首先给你限制了，你再怎么针，是不是也针不进去啊？啊，你都不会出问题了。哎，但是呢，我同样可以得气，这个得气呢，不是在很深的地方哦，啊，有的时候0.5扎肩颈穴这个穴位，0.5的针我都可以给你扎过了，还不是说很瘦的人，啊，就要看情况。这个呢，又是另外一些问题了，在这里我们没有时间做更多的解释。将来呀、啊，这个技术啊，这个操作技术也是非常重要的。”啊，非常重要的。
就像这个我这里强调一下操作技术是什么意思呢？你起穴是一个方面，我现在讲的穴位对不对？那天我研究生就说，钟老师，我看你埋线减肥那些效果都比较好，我们埋了两个，为什么没有效果呢？哎，我说我真还说不好，为什么没有效果哈？也可能是个体差异。还有一个，我说你看到我埋的嘛，就是这些穴位嘛，啊，他说是会不会？我说深浅也就是这样啊，你们也看到我怎么埋的呀？啊，当然可能有个体差异，但是是不是在手下呀，这个层次上啊有区别？也有可能哈，也有可能，所以手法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好，这是第一个啊，治疗相应的脏腑病。顺便提到其他一些问题哈。第二个，五脏的背腧穴，五脏的背腧穴，注意哈，这里限定了是五脏的背腧穴。它除了可以治疗相应的脏病以外，还可以治疗与之联系的关窍和组织的病变。那么你们在学中医的时候不是提到五脏是有相联系的关窍啊？好，那么我们这里说，假如我们举个例啊，心腧，它除了可以治疗心脏的病变以外，还可以治疗什么病？蛇的病，哎，啊，蛇的病。那么心主什么？心主血脉哦，是不是？那心主血脉，血脉的病可以用心腧啊？可以，当然可以哦。那么这样想，假如这个血脉是臃主哦，就是淤血嘛，可不可以啊？可以啊，所以我们从这个原理上我们可以推，书上没有给你写说的不一定你不能做哟，不一定没有用哦，那你根据它原理我们来推测。好，我们来推测。好，那么我们再举个例啊，比如说肾腧，肾腧可以治疗肾脏的疾病以外，还可以治疗什么病啊？肾科学于什么？而已。好，那么耳，注意哈，肾脏多虚症是不是啊？啊，我们说老了以后啊，这个耳听力下降。我说我真的也是耳听力下降了，啊，真的是肾虚，我觉得真的是，特别是讲了课，如果说讲了四节课下来，我听到你在问我什么问题，有的时候我就听不清楚。我觉得就是属于这个老的问题，就是虚了嘛。然后吃点补药啊，好像又会好一点啊。那么这个时候就需要用什么？补肾腧是不是啊？可以用肾腧治疗。但是如果说，当然我们说这个听力的问题还有其他的问题引起啊，那么肝呢？肝腧，眼睛疾病，还有呢？筋的病，哦，筋有病可以从肝腧进行治疗。好，以此类推，我们就不说了啊，你们都知道，你们把中医的知识用起来就知道了哈。哎，不说中医学了没用哦，很有用哈，啊。第三，腧穴、募穴配合应用，待会儿我们再讲啊。因病行阳也是待会儿我们再讲，我们把募穴讲完以后我们再讲啊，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穴位。那么也就是说，反过来说，当你脏腑有病的时候，除了我们可以考虑前面的什么穴位啊？我们刚才讲的合穴、原穴。心穴，因为脏腑病其实不多，主要是相应的什么本经和本脏腑的什么急性病症啊，急性病症。那么这里是什么穴位啊？背腧穴啊，背腧穴。好，下面募穴。好，我们先看一下含义，什么是募穴？你们看到教材。那募穴呢，是脏腑之气结聚于胸腹部的腧穴啊，胸腹部的腧穴称为募穴。其实注意哈，这里不是讲的精气，是讲的脏腑之气，和刚才讲的背腧穴是不是相同啊？只是说一个是在背上，一个是在什么腹部啊，在腹部躯干的前面啊，躯干的前面，这个就称为募穴啊，称为募穴。也就是说，募穴的地方啊，是直接与脏腑之气相通的啊，相通的。那么五脏六腑呢，各有一个募穴，实际上啊，应该说是十二个脏腑了。我们把心包加起来哈，啊，各有一个募穴。那么它的位置呢，基本上也是和它的相应的脏腑呢比较接近，啊，比较接近，啊，所以说有十二个募穴。那么关于募穴的它的起源和发展，它的经历呢，源于哪里啊？你们可以自己看一下书上，啊，你看哈，这个是。《书问》的《奇病论》里边是不是就讲到了啊？啊，用胆木啊，就是胆虚气郁，
其上一言口是苦，这是以胆木疏，就既可以用胆的木穴，也可以什么胆的背腧穴，是不是啊？就这个含义喽。啊，其他的你们自己看，我想我就不讲了，我这个前面没什么意思啊，没什么意思。好，我们先看它的组成。组成这个组成呢，脏腑的木穴翻过来算算也，这个十二脏腑的木穴呢比背腧穴就难记一点啊，因为背腧穴就是把脏腑的名称加个书就出来了，那么这个木穴可不是啊，木穴不是。那么木穴呢，我们看一下，它是肺的木穴是中府，中府穴呢是肺经的穴位啊，这个倒是属于肺经的穴位哈，中府。肝的木穴呢是七门，七门呢也是属于肝经的穴位啊，这个是肝经的穴位。胆的木穴是日月啊，日月呢也是胆经的穴位。脾的木穴是章门，章门是肝经的穴位啊，章门是肝经的穴位。肾的木穴是荆门，荆门是胆经的穴位啊，荆门是胆经穴位。大肠的木穴是天枢，天枢是胃经的穴位啊，胃经穴位。好，这边呢就是属于双侧都有，有两个点，对不对啊？是在十二经脉上的啊，下面后面呢就是正中的木穴，所谓正中木穴就是说它都是在什么任脉上的。好，我们看哈，心包末是坦中，心末是巨阙，胃末是中脘，三焦末是石门，小肠末是关元，膀胱末是中极。那么这几个腧穴都是属于任脉的经穴，都是属于任脉的经穴。好，组成就知道了哈，这个要记哦，啊，这个要记下来。这个以后，这个应该说不是很难记的，因为我们在重复讲，我们要以后再讲这个临床啊，不具体的经脉的时候啊，经穴的时候要给大家做介绍，啊，做介绍。好，这个组成就有了。那么末穴，末穴呢，它和背腧穴相似，它也可以协助诊断，啊，由于它是和脏腑之气直接相通，啊，这个我们就不多说了。啊，另外在临床治疗当中，只用这个木穴呢，就可以治疗相应的脏腑病，相应的脏腑病。那比如说天枢是属于大肠的木穴，那么当大肠有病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想选什么？天枢。那么当肝有病的时候，我们可以选什么？荆门。肾有病的时候，荆门。好，以此类推啊，以此类推，是吗？那么当然你说可不可以我几个可以治疗脏腑病的穴位相结合啊，可以的啊，可以提高疗效啊，可以增强疗效。好，下面我们看枢木穴的配合应用了。这个枢木穴的配合应用非常简单，就是一个脏腑，当这个脏腑有病的时候，我们既选它的木穴又选它的背腧穴配合起来。好，你就不要交叉配哦，就是说比如说肺有病你可以怎么配啊？用枢末配穴法，中府配什么？肺腧。大肠有病，大肠腧配天枢。肝有病，配肝枢。啊，肾有病，配荆门。好了，心有病，啊，对哈，心枢配巨阙。好了，那么这样配啊，就是枢木配穴法，而且效果比较好，只是有点麻烦，因为一个在背上，一个在腹部，是不是啊？背上的穴位要扶握，腹部的穴位要仰卧，其实麻烦一点啊，麻烦，但是也是有效果的。所以说，其实针灸治疗一个病人，花费的时间也是比较多的，啊，但有必要的时候呢，你还是要这样用，啊，你会取得比较好的疗效。啊，这是一个。第三，哈，就是刚才我们提到阴病行阳，阳病行阴的。阳不阳病行阴了，它也是根据古书上哈《难经》里边来的。这个一看看不出个名堂，什么意思啊？好，它其实解释了以后就知道了。
它前面这个阴阳啊，这个阴啊是指的脏，这个阳呢、啊、是指的腑啊，那么这个阴阳就知道了，是指的，那么就说脏病行阴，那么这个阴阳是什么，这个阳是指的背腧穴，这个是指的腹目，腹目穴是不是一个在腹部，一个在腹部，一个在背部，对不对？啊，那么也就是说，有一种说法，啊，有一种说法，就认为呢，当脏病的时候，我们取什么背腧穴，为背部是阳部的背腧穴；当腹病，腹病是属于阳，对不对？和脏相病相对而言，就取什么为腹部的啊阴，为阴的这样一个募穴，这是一种说法。啊，你说我。我都可以用，我腧穴募穴都用，可不可以啊？肯定可以的，啊，只是把这个呢给大家做一个解释而已，啊，做个解释而已，知道有这么一种提法，啊就行了。好、啊，你看啊，这个腧穴募穴也是长期治疗脏腑病的这一个腧穴，嗯，好，下面呢我们要介绍是八会穴，啊，第七类特立穴里的八会穴。什么是八会穴呢？请你们大家看到，先看到教材。它八会穴呢，是指脏腑气血经脉骨髓所汇聚的八个腧穴。这里最好是加个精气汇聚的。精卫之气，精卫之气就是精气汇聚的八个穴位，啊，精气汇聚的八个穴位。这个是八会穴的含义，它的组成也来自于烂经啊。这个烂经四十五烂就讲了啊，脏会脏门，你看看我们这里就写下来了，脏会脏门，腑会中脘，清会膻中，血会膈腧，骨会大腧，筋会阳陵泉，脉会太渊，水会绝骨。啊，注意好，绝骨后面打了个括号，写了个玄中，对不对？前面我们曾经给大家讲了，有的别名在用，人中和水都是指的一个穴位，对不对？那么这里这两个也在用这个别名，就是绝骨和玄中现在还在用啊，就是一个穴位啊，一个穴位，只是名称不同而已啊，名称不同而已。好了，这就是它的组成了啊，组成了。那么为什么是脏会脏门？脏门刚才我们讲，刚刚学了募穴是哪个脏的募穴啊？脾的募穴。那么就有脾为后天之本啊，后天之本，那么我们各个脏腑的气血是不是要靠这个后天之本呢、啊、因此呢他写了脏会脏门。腑会中脘，中脘是哪个的募穴啊？胃的募穴，也是后天之本，因此呢腑会中脘。气会膻中，好，这里就我们前面有一个什么，一个四海，是不是啊？啊，这个四海是气中气所聚，是不是？这个膻中啊，这个地方啊，啊，我们把它称为上气海。啊，我们上面前面也讲到过，啊，讲到过也是中气所聚，啊，中气所聚，那么也是我们这个，气间相应的位置，当然气间还包括了什么背腧。背腧啊，气会膻中，血会膈腧，膈腧呢是膀胱经的穴位，在背上。为什么血会膈腧呢？在膈腧的上下，一个是心腧，一个是肝腧。那么这个心腧呢，心是血，血脉，对不对？肝什么藏血啊，因此呢他认为血会膈腧。骨会大腧，这个大腧呢是也在膀胱经上，它是在第一胸椎起突下旁开 1.5 寸的地方啊，骨会大腧。那么这个地有的呢认为是不是错误，一个是大椎哦，其实我觉得还应该是大腧。好，我们看刚才我那个骨架被它删掉了，那个骨架就可以看到这个大椎是在第七颈椎，对不对？真正的这个骨和那个相连的形成这个骨架的腔的时候是在哪里啊？你们回去看一看你们解剖书，肯定就不是在第七颈椎，是在第一胸椎啊，你们看一下比较多一点。好，筋会阳陵泉啊，这个筋会阳陵泉呢是属于胆经的一个穴位，就在膝关节附近
我们中医认为呢，膝关节这个膝啊，膝为筋之府，筋之府就是那个筋经啊，筋肉这个筋之府啊，它是就是我们说肝是主筋的，对不对？肝胆腑为表里，在这里呢有筋会阳泉。脉会太渊，大家好理解，太渊是肺经的原穴，原穴啊，肺朝百脉，对不对啊？这个好理解。水会绝骨，这个绝骨呢是胆经的穴位啊，这个呢就不太好理解了。什么那个水呢？因为是肾主骨生水，对不对啊？为什么呢？水会绝骨啊，这个骨的一个解释我觉得很有意思。这个是在经脉临书经脉篇里边，在讲到胆经的主病的时候，它有一个每条经脉有一个主什么什么所生病，胆主什么病啊？主骨所生病，主骨所生病。以后你们学的时候要学。胆是主骨所生病。那么人家觉得很奇怪，你说胆为什么主骨所生病了？应该是肾所主嘛。啊，后世的医家就做了个解释，这个可以做参考，我觉得还是很有意思的。后世的医人呢有胆大胆小的区别，对不对啊？我们有人胆大身体好，胆大，那么他当时有人胆小的人呢、啊、你吓他一下他就骨趴手软了。哎，就觉得软了哈，就认为他就是胆所生病。当然这个你只能做一个理解，他是从日常生活当中来观察到的哈，啊，做个参考吧，啊，因此呢他认为水会绝骨。但是那么就这个在临床上啊确实也还是有效的啊，有效的，这是它的组成和含义。临床应用，第一个应用呢根据功能特点单独应用，哎，很简单的哦，啊，脏有病，我在不管是哪个脏的病是不是都可以配合上这个脏门啊？不管是哪个腑的病，是不是都可以配上中脘呢？那么当血有病的时候，那么血经常出现什么病啊？可能有血虚，可能有血瘀，可能有出血症，是不是都可以考虑那个膈腧啊？就是全身性的你都可以考虑，啊，都可以考虑，啊，那么，当这个气有病，这个痰中主要是治疗气机紊乱的这种情况，这种病。所以我们就可以选禅宗，好，以此类推。那你说这个大舒治骨的病，骨会穴，在临床有人用大舒穴治疗骨质疏松症，骨质疏松症。那么有人呢，在临床当中用膈腧水会穴和悬中水会穴配合，啊，用针灸的方法治疗再生障碍性贫血。还可以用于治疗放疗病人，放化疗病人整个血象降低啊，这个都可以做参考啊，做个参考。嗯，这个呢在临床上这样用的比较多哈、啊、比较用的多。另外呢就是烂筋的是一种用法，这个做个参考哈、啊、你说热病在内，取之会之气血也。这里的气血不是气会血，是指的什么穴位啊。他说热病在内，比如说这个相应的这个里边啊有热就可以治疗，用相应的这个会穴进行治疗啊，这个也是一种用法啊，做个参考就行了。嗯，好、啊、那么这个八会穴呢临床上的应用呢我觉得还是比较多的啊，还是比较多的，这个希望大家还是记一下，还是记一下。好，今天呢我们介绍了、这么多特定穴啊，一个是腧穴的分布组织规律，另外呢就是特定穴。那么特定穴里边我们现在回忆一下，我们已学的这个特定穴里边有几个可以是常于治疗脏腑病的？合穴、原穴、背腧穴、募穴、八穴当中的是不是脏会腑会？那么如果再把什么溪穴加起来可以治疗相应的急性病症啊，当然它那个更广一点，不是专门治疗的呀啊，至少是不是有好几个了呀？好，那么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啊？说明中医对脏腑有病啊特别重视，脏腑有病中医认为是病在里了，
例如脏腑是比较重的呀，啊，那么这个时候你就要注意治疗。所以说从正确的角度来讲，他有一个穴位可能觉得力量太单薄哈，然后他多几个你是不是可以配合起来呀，啊，就是起到协同作用，是增强它的疗效啊，就可以增强它的疗效。那么在临床当中啊，大家就可以注意啊，这些呢这些很有用了，是不是它主治特点之一啊。那么当临床上你发现这个你要闪电很厉害，当他出现脏腑有病的时候，不只是经脉，经脉病嘛还要轻一点哈，比较浅一点。然后出现脏腑病的时候，这个时候啊就用多取几个这些穴位特定穴啊配合起来啊进行治疗啊，你知道。那么这一点呢指导我们后面的各轮的学习啊，这个是要掌握的哟，还要掌握的。我今天我讲的就到这里了，你们有什么问题没有？没有问题哈，就是这个穴位记不住哈，那个记不住没关系啊，上课的时候哪里记得住的哟，你肯定要下去看一看背一背哈，有那种方法。因为我们这个在哥们里边了反反复复的重复啊，你知道了啊，知道了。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们这一学期记了以后，到等你们到临床的时候，你们好多忘得差不多了。哎，我就希望你们有机会你们可以用一下啊，用一下。怎么用呢？其实本来怎么用呢，最好是个针刺，但是你针刺也没学会，也没学哈。那你们不妨可以就是说，当你们可以自己寝室里边同学啊，就近的几个同学啊，比如说你们哪一个同学有点什么病，管他大病小病哦，啊，你们都辨证一下，对不对？模拟式的嘛，就辨证他什么病，哎，他应该取什么什么穴位啊，你为什么取这个穴位哈，你都把理由说出来，哎，是不是时间长了你就记住了呀？其实这就是一个练习啊，我觉得也不是说你天天练嘛，你也不是谁天天生病哈，哦，你可以提高，就可以提增加一点记忆啊，确实有一部分同学在学习的当中他就可以帮一些同学治病哦，啊，确实也有这种同学，但是这种同学呢比较少一点啊，比较少一点。有的在本科的时候就开始看病挣钱了，当然他那个人家要找他哈，不是我，因为他也没证嘛，不是属于正规的，但是人家要找他，比如说回家以后啊，给家乡父老乡亲们看病啊哈，和邻居啊家人看病也有的，确实也有啊。有的人还是做的比较好啊，做的比较好，或者你就自当成自己对这个病的认识一种训练也是可以的。有没有问题我们就准备结束了，好了，下课了。